一个是他个人的实际状况需要，像说你就肌肉肥厚的话，那我们肌肉丰富当然是比较适合了。那有的人是下巴真的是太短了，我们缝的或者放模型都没办法的话，那我们当然就只能用截骨了。那有一部分是要看病人消费者他对这个手术他接受度咯，因为他有的是不怕不想要用骨头，不想破坏骨头，那我们当然用模型了。基本上还是要看个人他的条件，哪一种我们现在目前大概分成骨头、模型跟肌肉这三个方向来搭配啦。有些时候我们会用两种方式，像说骨头加上肌肉，或是模型加上肌肉，这样的方式来搭配。最重要的还是要看他的需求，这需求不是他个人的需求而已，还有他身体的客观的条件需要哪一种方式。像说是需要肌肉的部分，软组织的部分，我们就用肌肉的方式来解决；需要骨头的部分，那我们就用骨头或是用模型的方式来解决。大致上是这样考虑。